话应该匆匆庸庸，有言有语。现在是匆匆忙忙，连更带白。真敢说瞎话，你在哽咽什么？你在哭什么啊？没出息。你是在后庭，是在晓啥货？你是在哭，是在画啥货呢？家里简单的代志，唔敢去做，你敢望着家己无出头？你是在靠啥？是在晓啥货？讲英讲马赛，吞老皮都贴，就你这还原，是真冇说多的，冇说多啦。